喊终止奥运拯救性命，甚至连打倒首相菅义伟的口号都喊出来。东京民众周末再次走上街头。コロナをね放置して、このままオリンピック続ける気は一切ありません。直ちにやめるべきです。日本疫情警报响不停，确诊连日破万创新高，东京也一度飙破四千。こちらが接種室になります。东京都知事小池百合子周末特地到东京车站的地下道接种中心视察，呼吁大家赶紧打疫苗。できるだけ早くこのワクチンを皆さんに打っていただくように、また特に40代、50代の方々への。原来目前日本的新冠患者40岁、50岁重症患者激增，不过还是以30岁以下的病例占了多数。I've been watching the Olympic competitions on TV from home because the events in Tokyo can't have spectators.But I really wanted to get a feel for the Olympic spirit, so I came here. 尽管东京都的紧急状态令延长到8月31号也没用，东京奥运场馆周围挤得满满满，人潮比上周末还增加了30%。到了晚上，场馆外的人潮还是没散，大家排队抢着和五环标志拍照。奥运闭幕倒数一星期，东京人防疫疲劳，到处爬爬照，疫情恐怕还是降不下来。TVBS 新闻综合报道。请订阅、按赞、分享 TVBS 新闻频道，并开启小铃铛，也请下载 TVBS 新闻 APP， 随时掌握国内外大事。